每次受伤都会发出不同音效的植物——热辣海藻。在它一结时，生命值4000点。随着被僵尸啃咬，受伤点的热辣海藻外观和音效会发生变化。来听听它的音效吧。热辣海藻在最终死亡后会释放出一道火焰，造成1200点伤害。此外，它还有特殊作用，能吸引相邻2行或1行的僵尸到其所在行。升至2阶，解锁热辣能量技能。热辣海藻获得热辣能量的加成，生命值提升至7500点，火焰伤害提升至1800点。升至3阶，解锁热辣提升技能，生命值进一步提升至12000点，火焰伤害也提升至2400点。升至4阶，种植时有50%概率释放大招，它会在原地跳跃，吸引3乘以3范围内的僵尸，持续6秒。升至5阶，解锁热辣余温技能，生命值提升至18000点。热辣海藻爆炸后，火焰伤害3600点，并会在地上留下持续5秒的火苗，对僵尸每秒造成300点伤害。